众所周知，玛莎拉蒂这种冷门车配件非常难找，好比我身后这台14款的玛莎拉蒂总裁，可以看到4条减震器都有不同程度的漏油。这种100万级别的豪车，减震器上都是有带电感的。车主在香港的 S 店询问，更换1条要1万多，而且订货还要等30多天。在我们这里，当天就能够给车主修复回去，价格不到 S 店的1/10。废话不多说，上才艺。如果你是玛莎拉蒂车主，你会选择这样的维修吗？你觉得这样的维修收香港车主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